仔要讲的是迄个关节病安尼，关节病就是讲吼，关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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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我即摆介绍这个关节病，伊主要的症头就是讲你的关节会痛。那就是镜头，镜头。哦，镜头，差只这啊。哦，是。好，伊有分两种啊，一种是讲，就是你的关节咧痛，或是讲有当时你咧运动的时阵，若像咧行路啊，还是讲咧地动的时阵吼。叮当毋是地动，叮当。叮当。你若是咧叮当的时阵，关节会痛，就会当抽起一个。抽起是分来咱讲说歇困。哦。歇困。好，若是歹势，我台语较含嘛。袂啦。